校园是打辉瑞 BNT 疫苗持续进行，但现在经传有女学生出现心肌炎症状，严重到装了叶克膜。因为发烧的这个情况没有改善，那家属就带这位学生呢去台北马偕医院做急诊，那后续呢医师评估有住院加护病房住院的一个需求。根据了解，这名桃园的国一女学生是送往台北马偕，是在9月24号施打 BNT 疫苗，10月5号出现发烧症状，家人带她到诊所就医，当时还以为是感冒，但后来高烧不断，转往大医院后确诊为心肌炎。内部医师透露，原本女学生还有说有笑的走进急诊室，结果几个小时就撑不住，装上叶克膜治疗中。目前我们知道她是在9月24号在校园接种，那有三天的肌肉疼痛的症状持续哈、哦，那之后就没有其他的不适症状，一直到10月5号才开始有晚间发烧，6号开始有呼吸喘的一个心搏过速的情形哈、哦。庄仁祥表示，目前还有几例与 BNT 疫苗有关的心肌炎可能陆续通报进来，桃园女学生恐怕不是首例，也有急诊医师透露，最近很多的病患打了 BNT。出现了胸痛、呼吸困难来挂急诊，占了病患的50%。例如，他就是注射部位疼痛、全身倦怠，或是心悸，或是觉得有点喘、胸口有点闷，所以这样父母都会担心说会不会有这样的一个心肌炎的发生的比例。其实这样子还是要提醒各位父母，就是还是要注意打完疫苗之后小孩子的身体的状况。案例恐怕还会增加，指挥中心对于第二剂 BNT 会有成人开始接种，经过一段时间观察，参照国际情况再来决定青少年第二剂的施打。齐晨，三立新闻实名记者陈玉轩、寻清台报道。